第十课 他住哪儿? 一课文 请问这是办公室吗? 是 你找谁? 王老师在吗? 我是他的学生 他不在 他在家呢? 他住哪儿? 他住18楼1门 房间号是601 您知道他的电话号码吗? 知道 6293-1074 他的手机号码是多少? 不知道。谢谢您。不客气。二，生词。办公室。办公。职员。 找在家呢住楼门房间号知道电话电 办公室职员 找
在。家。呢？楼。房间。知道。电话。号码。零。手机。
一、课文。请问，这是办公室吗？是。你找谁？王老师在吗？我是他的学生。他不在。他在家呢。他住哪儿？他住18楼1门，房间号是601。您知道他的电话号码吗？知道，6293-1074。他的手机号码是多少？不知道。谢谢您。不客气。